改变我一生的那一年，我刚好4周岁，我的双手碰到了足以致命的高压电，我的双手被严重烧伤，在经过了5次手术之后，保住了我的性命。从此，我的双脚就正式上岗，打2份工，走路和日常生活。后来开始上学读书，学习了计算机，用脚操作电脑，用脚操作鼠标，并且成为了一名平面设计师和软件开发工程师。希望所有看到小明视频的朋友们都能拥有一个乐观自信的心态，